来，这个民众党内4位重要的干部，陈智菡、柯副、王静英、甲吴怡轩，疑似伫柯文哲竞选总统的期间，贩卖着竞选小物来抽成，检调总是以证人的身份甲因约谈。平面媒体来分析，因4个人恐惊违反着政治献金法，会为证人选被告。吴怡轩是再一次来强调讲，因迄是劳务所得，毋是抽成。 我们发现好像这个检调有很多不是很理解的地方，包含募款小物或者是一些政治现金。面对媒体，敢若强调检方也查无清楚，北检大动作约谈民众党4位重要干部，包含联谊党团主任陈智菡、副秘书长柯副、发言人吴怡轩、有学者吴静英，要来厘清调查柯文哲政治现金的金流。金流，党内金流有什么问题吗？是有经手到党内的金流吗？帮他们厘清他们不懂的问题。以证人身份作证，进行了后请回。不过这边4个人可能牵涉政治现金做假设的案件，甚至方也料出可能会证人转做被告。来，上好。 平面媒体报道，民众党伫咧大选的时被竞选小礼物，吴静英、陈智菡为内底抽可米上礼品，恐惊违反政治现金法规。如果陈智菡等人明知道贩售竞选小物或与网红合作的收入应该是要归属于政党，却用其他的方法让这些收入挂到其他公司的名下，甚至由私人任意挪用，也不排除由证人转为被告。翻头看民众党伫咧第3波竞选小米开始伫咧卖时，该做无需要捐款，互你换小米，嘛是伫咧这个时阵，互你报考好店的连结。比对其他两党候选人募款小米的方式，赖清德用捐款换点数，互你换小礼物，还有其讲捐款投资客并单好来换。啊，若柯文哲伫咧第3波改版做下档直接买，可能去检方这期募款的钱流向募考公司，甚至夹起来。 变做家己的西卡。我们要再次的强调，木可公司制造的商品不代表全部都是柯文哲竞选办公室的募款小物，而我们的劳务报酬也不代表就是不当的不法所得。 民众党核心幕僚真侪摆强调，爱检方不清楚两者差伫底，检调心内敢有底，案件症结，相信伫咧后礼拜就有答案。 Hello， 我是蒋欣梅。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